我们会在最短的时间内成立国民党以及民众党，我们一起在野党的特征组。国会扩权后，傅昆萁再喊蓝白合作成立在野特征组，却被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打脸。台湾民众党是持反对态度的，为什么？你知道，法律应该有它的一致性、公平性，没有说、大官要另外一群人来办。我们并没有要回复法务部国家司法体制的这个特征组，是所有的在野党都可以大家一起全民特征把所有这八年民进党所有的弊案，我们大家一起来清查。傅昆萁赶紧改口，但他也放话要趁民进党提示线的空窗期大搞一场，查高端疫苗、快筛、进口蛋等案件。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大酸，这就是自证违宪。在野特征组现在更搞不下去，在野要做特征组，你就去检举就好了，你舍本逐末，真讲空话嘛，在愚弄台湾老百姓嘛。因为我对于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东西，这个概念，它本身的细节内容啊，我完全不了解，所以我无从评论。可能有必要先厘清它具体的内容跟细节，否则真的无从评论。就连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都挺不下去，傅昆萁想利用蓝白合人数优势继续扩权，看来踢到铁板。民视新闻综合报道。更多精彩新闻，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